这里是丹东的东港，我们今天拍摄的题材是鸟浪万鸟齐飞自然奇观。我今天用到的镜头是佳能的 RF100-300横定 2.8 和佳能 R1， 这个呢是变焦镜头，它适合拍摄万鸟齐飞的大场景。然后呢，我同时配了一支长焦 RF 的800定焦 5.6， 这个适合鸟落到海滩上吃肥美的海鲜觅食的这些特写画面细节。